赵朴初先生92岁时写了一首《宽心谣》，读来发人深省。日出东海落西山，愁也一天，喜也一天。日出东海落西山，愁也一天，喜也一天。恩恩怨怨随风卷，天也无边，地也无边。恩恩怨怨随风卷，天也无边，地也无边。茫茫四海人无数，躁也忙碌，玩也忙碌。茫茫四海人无数，躁也忙碌，玩也忙碌。人生似鸟同林宿，退也一步，进也一步。人生似鸟同林宿，退也一步，进也一步。公路才气顺自然，来也罢了，去也罢了。公路才气顺自然，来也罢了，去也罢了。为人处事眼界宽，高也和善，低也和善。为人处事眼界宽，高也和善，低也和善。遇事不钻牛角尖，人也舒坦，心也舒坦。遇事不钻牛角尖，人也舒坦，心也舒坦。俊士豪迈不高攀，大也栖身，小也栖身。俊士豪迈不高攀，大也栖身，小也栖身。就依心山不条件，好也御寒，赖也御寒。就依心山不条件，好也御寒，赖也御寒。夫妻厮守互未免，贫也相安，富也相安。夫妻厮守互未免，贫也相安，富也相安。少荤多素日三餐，粗也香甜，细也香甜。少荤多素日三餐，粗也香甜，细也香甜。领取薪金有几许，多也无怨，少也无怨。领取薪金有几许，多也无怨，少也无怨。不义之财不可取，进也是祸，出也是祸。不义之财不可取，进也是祸，出也是祸。花开能有几时红，爱也兮兮，恨也兮兮。花开能有几时红，爱也兮兮，恨也兮兮。喜逢好友聊聊天，古也谈谈，今也谈谈。喜逢好友聊聊天，古也谈谈，今也谈谈。早晚操劳勤锻炼，忙也乐观，闲也乐观。早晚操劳勤锻炼，忙也乐观，闲也乐观。莫为体态费心血，胖也美观，瘦也美观。莫为体态费心血，胖也美观，瘦也美观。邻里亲朋广积善，老也不闲，少也不闲。邻里亲朋广积善，老也不闲，少也不闲。骨肉亲情常住院，朝也平安，夕也平安。骨肉亲情常住院，朝也平安，夕也平安。心宽体健养天年，不是神仙胜似神仙。心宽体健养天年，不是神仙胜似神仙。